大家好，我是橘子。今天用小白菜做好吃的，连挑食的孩子都喜欢。1勺麻辣鲜，适量的胡椒粉，1勺蚝油，把所有的食材搅拌均匀备用。面团醒好之后不需要揉搓，直接搓成长条，然后撒上面粉防粘，再把每一个剂子都用手按扁，再把它擀成饺子皮，包上馅料，捏成自己想要的形状。包饺子的手法有很多种，不过我还是喜欢这样子包，简单快速又好看。全部包好之后放入开水锅中，用勺背轻轻地推动一下，防止粘锅。因为这个是素饺子，不需要煮太久，大概是2到3分钟左右。煮熟之后捞出放在盘中，营养又美味的白菜饺子就做好啦。虽然是素饺子，比肉饺子还要好吃，营养也很丰富。如果你喜欢，也试试做吧。